纵观中国古代史，有些偶然是环环相扣的。汉武帝在马邑设下伏兵，引诱君臣单于上钩，本来是胜券在握，岂料旷野牛羊成群，却不见放牧人的异常，引起了匈奴大军的警觉。偏偏在这个时刻，知悉内情的武周御史被匈奴人俘虏，而这个人又恰巧是贪生怕死之辈，于是将汉军的计划和盘托出，匈奴大军得以撤出包围圈。自此，诱敌深入的战法宣告破产，汉匈关系彻底破裂。摆在汉武帝面前的只有一条路，那就是主动出击。恰好此时，备受亲父郑家虐待的卫青逃出狼窝，成为了平阳公主的妻奴。由于其同母的姐姐卫子夫获宠，卫青获得了接触汉武帝的机会。凭借过人的军事才能，他被编入攻伐匈奴队伍中，开始大展身手。这个被称为匈奴的强大部落，在北方大漠崛起的时间也是在公元前三世纪，和罗马共和国几乎不分先后。这个部落到底有多么强悍，或许引用君臣单于的祖父默毒单于的故事足以彰显。默毒作为匈奴首领头曼单于的长子，本应会有继承权，但后来头曼单于所宠幸的妃子于氏生了个小儿子，于是他打算废掉默毒，改立继承人。为了实现这个计划，他不惜将默毒送往肉汁充当人质。默毒刚到肉汁，头曼马上急攻肉汁，这样一来肉汁必然会杀害质子。所幸默毒凭借强悍的武力和灵活的头脑逃回了匈奴。游牧民族向来崇尚武力，默毒的勇猛得到了匈奴人的肯定，头曼单于于是给了他一万人马。默毒并没有忘记父亲的狠辣行径，他俯瞰着这些人马，一个复仇计划在他的脑海中逐渐成型。得到这些人马后，他开始对这支部队进行集训。他发明了一种响箭，叫做鸣笛，并下达命令：我的鸣笛所向就是你们射击的目标，有胆敢不射的就立即斩首。首先默毒射猎鸟兽，有人不射鸣笛所射的目标，默毒就把他们杀了。不久默毒以鸣笛射击自己的爱马，部队之中有不敢射击的，默毒立即杀了他们。甚至有一天，默毒用鸣笛对准了自己的妻子，因恐惧而不敢射击的士兵都被他斩杀。等到默毒在打猎的过程中射向了头曼单于的马，军中再也没有不遵从的人。默毒明白时机到了，于是他在跟随父亲头曼单于去打猎的时候，用鸣笛射击头曼单于，底下士兵纷纷效仿，头曼当场死亡。头曼单于死后，默毒又把他的后母及弟弟，还有不服从他的大臣全部杀死，自立为单于。在默毒带领下，匈奴占领了南起阴山、北起贝加尔湖、东达辽河、西域葱岭的广大领土，成为汉王朝北方最大的威胁。与霍去病不同，二者虽都出身敌威，但年幼的霍去病恰好赶上了魏家得势的黄金时期，可以说是含着金汤勺长大。而卫青年幼的时候，卫子夫还远没有其后的显贵，加之卫青是私生子，他在亲父郑家饱受虐待欺凌，脱离郑家后也仅得了个骑奴的身份。经历过长期的低声下气和难以服众的虐待，卫青的性格也在这种搓磨中成型，以至于有人对他说：你这是贵人的面相啊，官至封侯。卫青却笑道：我身为人奴之子，只求免遭吃骂已是万幸，哪里谈得上立功封侯呢？但令他没有想到的是，一场宫廷的变故却带来了自己与这个汉王朝最高统治者会晤的机会。当时的皇后陈氏是大长公主刘飘之女，当初武帝尚为胶东王时，刘飘为其得力太子出了一份力，陈皇后因此愈加娇贵，母女二人得知卫子夫怀孕，而陈皇后却膝下无子，十分记恨。刘飘便派人去抓捕卫子夫的弟弟，当时在建章当差的卫青想要杀了卫青以威慑卫子夫，所幸卫青的朋友公孙敖带领一干壮士及时相救，使卫青免于一死。武帝得知此事后，便传召卫青觐见。当这个青年站在自己面前的时候，刘彻闻到了一丝不同寻常的意味。一介侍卫在面对自己的提问时却不卑不亢，对答如流，实在罕见。随后武帝又试探性地问了几个关于边境战事的问题，卫青一番颇有见解的说辞令武帝大吃一惊。心情大好的武帝立即颁了道封赏令，将卫青封为建章监和侍中。跟随皇帝左右，卫青开始接触朝政。用人之际，英雄不问出处，当初汉高祖刘邦重用韩信，如今一介家奴出身的卫青也逐渐获得了器重。卫青的发迹或有卫子夫推波助澜的功劳，但其本身展现出来的才能却是汉武帝用人的关键，这也如出一辙地体现在了霍去病的北征生涯中。
公元前129年，匈奴兴兵南下，直指上古。面对愈加肆虐的匈奴来兵，汉武帝意识到不能再等了，汉王朝急需在北境展开一场有效的反击战。一般来说，战争中机动性更强的一方往往占有主动权，匈奴对汉正是如此。这个部落的战争观念与中原大相径庭，胜败对他们而言并不是最重要的，有利则进，无利则退。相对的，汉王朝想要对匈奴主动出击，面临的最大问题就是难以准确地找到他们的位置，即便找到后，也很难对行军神速的匈奴军发动有效截击。匈奴人行军速度之快，跟他们的坐骑有很大的关系。匈奴马常处于半野生的生存状态，他们既没有舒适的马厩，也没有精美的饲料，在草原上风餐露宿。也正因为如此，其体魄强健，皮厚毛粗，在长途奔袭的过程中并不需要频繁补充体力。此外，匈奴人和汉人的饮食习惯并不相同，汉军出征需携带大量粮草，但匈奴军队则主要以肉和奶为食，更容易饱腹抗饿。因此，在很长的一段时间内，汉军都难以摆脱匈奴人高机动性的困扰。然而这一次远征，汉武帝彻底改变了传统战略，他下定决心克服这种劣势，夺回长期握在匈奴人手里的主动权。为此，他派四路大军主动出击，深入匈奴腹地。根据汉武帝的命令，轻车将军公孙贺率一万骑兵出云中，骁骑将军李广率一万骑兵出雁门，轻骑将军公孙敖率一万骑兵出代郡，车骑将军卫青率领一万骑兵出上谷，四路大军向北齐出。这四名将领中，李广和公孙贺是具备参军经验的老将，而卫青和公孙敖则是同期提拔的毫无参战经验的将领。相比之下，朝臣显然更看好前者，但这场战争的结果却让他们大跌眼镜。公孙贺率领的部队出塞后，在茫茫草原上寻找匈奴人的踪迹，却一无所获。资历最深的李广遭到匈奴重兵的伏击，伤亡惨重，自己又因身负重伤被俘，索性以计装死逃了回来。公孙敖则在行军途中遭遇匈奴军队的围攻，损失了7000多人，汉军的四路人马三路失利，汉武帝的部署只剩下了卫青这个最后的希望。卫青出关后，率领着远征部队向龙城奔袭，最终歼敌700余人，获得了四路大军中唯一的胜利。从作战规模和歼敌数量来看，龙城之战仅是小胜，但龙城是匈奴人的圣地，用以举行盛大集会，祭祀祖先、天地、鬼神，是匈奴人的精神之所。将精神之所打破，极大地削弱了匈奴人的气焰。三支兵团失利的消息传来，汉武帝怒不可遏，将部队损失惨重的李广和公孙敖贬为庶人。与之相对的，卫青兵团作为唯一取得胜利、重挫匈奴锐气的部队，赢得了汉武帝的隆重嘉奖。龙城之战的胜利意味着汉武帝的这场赌博并没有满盘皆输，他让汉王朝看到了反击匈奴之战的希望，也让卫青在一干将领中脱颖而出，逐渐成为汉武帝的心腹爱将。龙城之战引起了匈奴人的强烈的反扑。公元前127年，鸣笛的声音再次掠过了浩瀚的草原，匈奴大举入侵上谷、渔阳，先攻破辽西，杀死辽西太守，又打败渔阳守将韩国，劫掠百姓2000多人。汉武帝于是派李希和卫青分别出兵攻击匈奴，李希从代郡出兵，卫青从云中郡出兵，向西共同进攻匈奴。那么这场战争又将迎来怎样的结局？卫青兵出云中后，采用迂回侧击的战术，向西绕到匈奴军的后方，迅速攻占高爵，切断了驻守河南地的匈奴白羊王、楼烦王同单于王庭的联系。而后卫青又率轻骑飞兵南下，进到陇县西，形成了对白羊王、楼烦王的包围。汉军活捉敌军数千人，收获牲畜数百万之多，最重要的是夺回了久为匈奴盘踞的黄河河套地区。这一带水草肥美，形势险要，武帝为此修筑朔方城，设置朔方郡、五原郡，从内地迁徙10万人到那里定居，还修复了秦时蒙恬所筑的边塞和沿河的防御工事。此举不但解除了匈奴骑兵对长安的直接威胁，还建立起了进一步反击匈奴的前方基地。此战卫青立有大功，被封为长平侯，10邑3800户，预授汉武帝亲重。汉武帝对卫青的欣赏不仅来源于他对匈战士上的赫赫战绩，也来源于卫青本人的谦卑柔和。元朔五年，匈奴右前王数次派人侵扰朔方，汉武帝派卫青率军进行阻击，卫青出塞600-700里，夜里突袭右贤王的部队，仅有右贤王和他身边的几百名精锐骑兵侥幸突出重围。汉武帝接到战报，
派特使捧着印信到军中拜卫青为大将军，封卫青的三个儿子为列侯。卫青却推辞道：“臣蒙陛下信赖，将士拼命打了胜仗，但臣的儿子并没有为国家效力，封他们为侯，臣心不安。”卫青受封大将军后，加之卫子夫又贵为皇后，卫氏从寒微的贱籍一跃成为当朝显贵，朝臣对卫青本人更是谦卑讨好，只有吉安对他行平等礼节。结果卫青不仅不生气，反而认为吉安贤能，对他更加礼遇。苏建曾对卫青说：“你贵为大将军，身份尊贵，声名远播，应该效仿先人蓄养门客。”卫青却以蓄养门客是天子之权的理由推辞了。由此可见，卫青虽位高权重，但一直不曾更改为人处事的态度，或许是曾经不堪的名声和残酷的虐待给他的童年留下了深刻的烙印。这种烙印有人将之转化成了记恨和怨怼，但卫青却将其转化成了仁善和谦卑。同样有人将曾经微寒的身份转化成了自暴自弃，但卫青却将之转化成了对功成名就的渴望。位卑不改凌云志，权极之时笑迎人。汉王朝荡平河西走廊后，经历了2年的发展经济和募兵立马，为了彻底解除匈奴本部和左贤王势力的威胁，汉武帝决心发动一场歼灭战。开战前夕，投降汉朝的匈奴人赵信因为打了败仗反水复归匈奴，熟悉汉情的他向单于伊稚茶建议离开阴山地区迁居漠北，这样一来汉军攻打匈奴的战线将被大大延长，且北方气候寒冷干燥，纵使汉军跋涉而来，也会因行途疲惫且不耐气候而丧失战斗力。伊稚霞采纳了赵信的建议，将王庭北撤。他们坚信汉武帝必然会考虑到深入大漠腹地的难度，从而放弃对匈奴发动战争。但汉武帝偏偏不这么想，他认为匈奴人此举必然会造成他们心理上的松懈，于是他将这次远征漠北的使命交给了卫青和霍去病。汉军原计划由霍去病出定襄，直攻伊稚霞单于，后从俘虏口中探知伊稚霞单于东去，于是改变计划，令霍去病出代郡，卫青出定襄，兵分两路北进。卫青出塞后捕获了匈奴俘虏，得知伊稚茶单于的确实驻地，才知道此前的情报有误，于是改变了本阵协助霍去病侧翼打击单于本部的计划。他令前将军李广与右将军赵义基两部合并，从东路出击匈奴军侧背，自己率领精兵从正面迎击匈奴军。卫青大军出塞1000余里，涉过大沙漠，终于与伊稚茶单于所部相遇。但同时一个巨大的难题出现了，奉命从东路出击的李广和赵义基的部队由于在行军途中迷路，并没有如期与卫青的主力会合。河西之战中，霍去病的窘境在卫青身上再一次上演。面对早有准备的匈奴，卫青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他将带领这支并不完整的偏军歼灭单于部落。与霍去病千里追击就地补给不同，他下令用五钢车环绕为营扎站住阵脚。他将麾下军队分为三个部分，随即以5000骑兵从正面向匈奴发动攻击。伊稚茶也令万骑出动迎战，双方展开激战。战至黄昏的时候，大风突起，沙烁扑面，两军不能相见。卫青趁势急命整装待发的另外两支队伍从左右两翼包抄，将匈奴军阵团团围住。伊稚茶单于见势不妙，自料汉兵势众难以取胜，于是率几百精兵从西北方向突围逃走。直到傍晚，汉匈两军仍在混战，死伤相当。这时汉军左校捕到俘虏，知道伊稚茶单于已逃脱，急报卫青。卫青立即遣轻骑连夜追击，自己率主力随后进击。匈奴军溃散，到了天明的时候，汉军追出200余里，未能追上伊稚茶单于，沿途歼敌万余人。进至真言山赵信城，获得匈奴大批屯粮，补充了军队。此战卫青军歼敌19000人。漠北之战最终以汉军的全面胜利而告终。由于大批有生力量被歼，大批物资丧失，匈奴单于不敢再在大漠北原立足，而向西北方向远遁，因而出现了漠南无王庭的局面。如果说漠南之战后匈奴单于北撤王庭还可以看作是一种战略转移的话，那么漠北之战后的漠南无王庭则标志着匈奴势力大范围的退缩，危害汉朝近百年的匈奴边患基本得到解决。公元前106年，卫青病逝，汉武帝为纪念他的彪炳战功，在茂陵东北修建了一座阴山形状的墓冢，其冢象庐山。卫青的一生完成了从骑奴到将军的蜕变，也完成了汉王朝对匈奴的全面打击。
如果说霍去病是来人世走一遭，完成天命就匆匆离去的使者，那么卫青或许是从泥淖中爬上天台，仰望天际的攀登人。武帝晚年，太子刘据陷于巫蛊之渊，于是起兵诛杀奸佞，却也因此深受谋反之罪，以至于魏家在朝中的势力尽数被诛。曾经炫赫一时的魏氏一门，如今却人丁寒微。但谁也没有料到，汉帝国上位的那身龙袍兜兜转转，又落回了刘据之孙刘询身上。